您最近是不是在咳嗽？或者您身边的家人、朋友正在被反反复复的咳嗽困扰？我想问您一个问题，当您咳嗽的时候，您第一时间想到的止咳偏方是什么？很多人可能会立刻说，喝冰糖炖雪梨，或者泡一杯热热的红糖姜茶。这些方法流传了这么多年，一定是对的吧？小心，您可能正在用一个错误的方法去铺就一场您完全搞错了方向的大祸。在我们中医看来，咳嗽、喝姜茶还是喝梨水，这中间的差别简直是南辕北辙，天堂和地狱的区别。用对了是止咳良药，用错了不仅不会止咳，反而会让您的咳嗽变得缠绵难愈，甚至愈演愈烈，小病拖成大病。这绝不是危言耸听。就在前不久，我接诊了一位女士，她因为哮喘和咳嗽，整整痛苦了2年。这2年里，她看遍了中医西医，各种吸入剂、抗生素、止咳药水，从不间断，甚至连床都不敢轻易躺下，因为一躺平就会咳得喘不过气，可以说生活品质荡然无存。但是在经过我们经方中医的精准辩证之后，我只给她开了4剂中药，您没有听错，仅仅4剂药喝下去，她那困扰了她700多个日夜的咳嗽和哮喘就基本痊愈了。这个案例听起来是不是像一个奇迹？但我想告诉您，这并不是奇迹，这只是中医最根本的智慧，辩证论治所带来的必然结果。而这位女士之所以被耽误了2年，就是因为她最初以及后来很多次的治疗都搞错了她咳嗽的寒热属性。所以请您今天务必把这支影片从头到尾完整的看完，我会用最简单、最直白、最实用的方法教会您如何像一个侦探一样去分辨自己的咳嗽到底是寒还是热。我会告诉您，我们厨房里的生姜和陈皮到底应该在什么时候用，才能发挥它们最大的止咳威力。最后，我会通过这个真实的医案，让您深刻的理解我们经方中医是如何用几千年的智慧去解决这些疑难杂症的。相信我，当您听完今天的分享，您会对咳嗽这件小事有一个颠覆性的全新认识。您会恍然大悟，原来真正的健康钥匙不是盲目的去吃什么，而是首先要学会看懂我们自己的身体。在我们开始学习如何分辨寒咳和热咳之前，我们必须先建立一个最核心的观念，那就是咳嗽它本身不是一种病，它只是我们身体发出的一种症状，一种信号。您可以把咳嗽想象成您家里安装的那个烟雾报警器，当它呜呜大作的时候，您会怎么做？您是会觉得它太吵了，直接上去把它砸掉，让它闭嘴吗？当然不会。一个有理智的人肯定会立刻去检查，到底是厨房着火了，还是哪里电线短路了，然后去扑灭那个真正的火源。我们对待咳嗽也应该是同样的态度。市面上绝大多数的止咳药，或者我们很多所谓的偏方，它们的作用都相当于去砸掉那个报警器，它们通过抑制我们大脑的咳嗽中枢，强行的让我们不咳嗽了。表面上看，症状是消失了，但那个引起咳嗽的真正原因，那个我们身体里的火源，或者说病根，它被掩盖了，还在里面继续偷偷的发展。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感冒之后咳了1-2个月都好不了，越治越严重，最后甚至拖成了气管炎、肺炎，根源就在这里。那么我们中医是怎么做的呢？中医的智慧就在于辩证论治。我们不去砸那个报警器，而是要去仔细的分析这个报警器为什么会响，是寒的烟雾还是热的烟雾，烟雾是稀薄的还是浓稠的。我们把这些所有的线索都收集起来，分析出它背后的病因病机，然后针对这个根本原因去用药去调理。当那个真正的火源被扑灭了，烟雾散去了，咳嗽这个报警器自然也就不会再响了。所以学会分辨咳嗽的性质，是我们进行有效自我调理的第一步，也是最关键的一步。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最常见的也是最需要学会区分的，就是寒咳和热咳。这两者在治疗思路上
可以说是冰火两重天，绝对不能搞混。那么我们要如何区分呢？其实并不复杂，我们只需要抓住一个最核心、最直观的证据，那就是我们咳出来的痰。请记住，痰的颜色和质地是鉴别寒咳和热咳最重要的一把钥匙。我们先说寒咳。寒咳的痰一般具有以下几个特点：它的颜色是白色的，甚至是透明的；它的质地是清晰的，不粘稠，像清水鼻涕一样，或者像鸡蛋清，有时候还会带有一些白色的泡沫。这种痰通常比较容易咳出来。伴随着这种白皙痰寒咳的病人，通常还会有其他的寒象，比如他会很怕冷，总想多穿件衣服；他会流清鼻涕、打喷嚏；他通常不怎么口渴，或者即使渴了，也喜欢喝热水。您再让他伸出舌头看一看，他的舌苔往往是薄薄的一层白色，而且看起来水水润润的。这一切的信号都在告诉我们，这个病人的体内是有寒邪。这个咳嗽是身体感受了风寒之气，或者本身阳气不足，导致肺气失宣，水液代谢失常，形成了一种类似于冷凝水一样的寒痰。这个时候，我们的治疗思路就必须是温肺、散寒、化痰。说到这里，我们今天的第一位主角生姜就该隆重登场了。生姜性味辛温，是我们厨房里最好用的驱寒高手。它的辛味能够发散，把盘踞在我们体表和肺里的寒气给赶出去。它的温性能够温暖我们的肺和脾胃，把那些寒冷的凝固状态给融化开。所以对于我们刚刚描述的那种咳白色清晰痰、怕冷、流清鼻涕的寒咳，喝上一碗热气腾腾的红糖姜茶就是非常对症的。生姜负责温肺散寒，红糖也是温性的，能补充能量，两者结合就能帮助我们的身体把寒邪快速的驱逐出境。您甚至可以在姜茶里加上几段葱白，就是大葱白色的那个根茎。葱白也是辛温的，它通阳散寒的力道也很强，对于风寒感冒初期的咳嗽效果非常好。这就是生姜的正确用法。但是请您记住了，如果您的咳嗽不是这种情况，而是我们接下来要讲的热咳，那您再喝姜茶就无异于火上浇油，只会让病情雪上加霜。那么热咳又是什么样的呢？我们同样还是从痰入手。热咳的痰和寒咳是截然相反的，它的颜色是黄色的，甚至是绿色的，它的质地是非常粘稠的，像胶水或者像浓鼻涕，很难咳出来，有时候会咳成一小块一小块的。伴随着这种黄稠痰热咳的病人，身体上也会表现出一系列的热象，比如他可能会发烧，或者自己感觉身体很热，他会感觉喉咙又红又肿又痛，他会非常口渴，而且总想喝冰凉的水，他流的鼻涕也是黄色的、粘稠的。您再看他的舌头，舌质会很红，舌苔是黄色的，而且看起来比较乾燥。这一切的信号都在告诉我们一个信息，这个病人的身体里有热邪。这个咳嗽可能是外感了风热之邪，或者寒邪入里化热，导致热邪灼烧我们肺里的津液，把正常的津液炼成了粘稠的热痰，堵塞在气道里。这个时候我们的治疗思路就必须是清热、化痰、润肺。在这种情况下，另一个我们耳熟能详的食疗方冰糖炖雪梨就派上用场了。雪梨性凉，能清肺热，生津液；冰糖能润肺止咳。如果能再加上一味中药，叫做川贝母，那效果就更好了。川贝母是苦的，苦能泻热，它清热化痰、润肺止咳的功效是专门针对这种热痰、燥痰的，三者合一，就能有效的清除肺热，把粘稠的痰液稀释掉，从而达到止咳的目的。所以您看，同样是咳嗽，一个用辛温的生姜，一个用干寒的雪梨，方向完全相反。这就是中医辩证的精髓所在。如果您是一个热咳的病人，喉咙痛、咳黄痰，您还听信偏方，去喝一大碗姜茶，那温热的生姜就会助长您体内的热邪，让火烧得更旺，
痰变得更稠，咳嗽自然也就会更厉害。好了，讲完了生姜和雪梨，我们还要谈一谈另一位重要的角色——陈皮。陈皮就是晒前了的橘子皮，很多人都听说它能化痰止咳，那么它是用于寒咳还是热咳呢？这就是陈皮的巧妙之处。陈皮性味辛苦温，它入我们的脾经和肺经，它的核心功效是理气、燥湿、化痰。这个燥湿化痰是它最为人称道的地方，也就是说，它特别擅长于处理因为湿气太重而生成的痰。这种痰我们称之为湿痰，它的特点是痰量非常非常多，颜色是白色的，质地比较黏，很容易咳出来。病人常常会觉得喉咙里总有痰，歌吐不尽，还可能伴随着胸闷、不想吃饭、身体困重等症状。这种情况，单纯用生姜去散寒，或者单纯用雪梨去清热，效果都不理想，因为它的根源在于我们中内的湿气太重了。这个时候就要用到陈皮了，它能理顺我们脾肺的气机，并且像一个抽湿机一样，把身体里多余的湿气给造前，湿气的来源被切断了，痰自然也就少了。所以严格来说，陈皮对于湿痰咳嗽是效果最好的。那它能和生姜或者其他东西搭配吗？当然可以。比如说，如果您是一个寒咳的病人，既怕冷，流清鼻涕，同时咳出来的白痰量又特别多，那您就可以在红糖姜茶里加上几片陈皮，这样就能在散寒的同时加强化痰湿的效果。如果您脾胃本身就比较虚弱，湿气重，那平时用陈皮泡水喝本身就是一种很好的保健方法。只是要注意，如果您是那种阴虚火旺、口乾舌燥、没什么痰的燥咳，那陈皮这种偏温燥的药性就要慎用了。学会了这些基础的分辨方法，对于我们处理日常生活中偶尔发生的急性咳嗽，基本上就够用了。但是，如果一个人的咳嗽反反复复，持续了几个月，甚至几年，那情况就要复杂的多了。它往往不是单纯的寒，或者单纯的热，而是寒热错杂，虚实夹杂。这个时候，就不是我们自己用一点生姜、陈皮就能解决得了，它必须要集中专业中医师的辩证，和经方中药那雷霆万钧的力量。这就要讲回到我们开头提到的那个让我印象非常深刻的哮喘咳嗽了2年的女士的医案。这位女士来找我的时候，面容非常憔悴，语气里充满了绝望。她告诉我，这2年来，她的人生几乎被这个咳嗽给毁了。她不敢吹风，不敢吃任何一点凉的东西，晚上根本无法平躺着睡觉，必须要用好几个枕头把上半身垫得很高。即便如此，一到后半夜，还是会被一阵剧烈的咳嗽呛醒，然后就开始喘，咳出来大量的像泡沫一样的白色痰液，一直要折腾到天亮才能稍微喘口气。他去西医院，被诊断为过敏性哮喘，各种吸入式激素、支气管扩张剂，用了个遍，刚开始有点效，但很快就没用了，而且副作用很大，让他心慌手抖。他也看过不少中医，有的医生觉得他是过敏，给他开了很多抗过敏的中药，有的医生觉得他久病必虚，给他开了很多补气的滋阴的药。他自己也尝试了各种偏方，吃烤橘子，喝蜂蜜水，能想到的办法都试了，但病情不仅没有好转，反而有越来越重的趋势。在给他看诊的时候，我仔细的询问了他的所有症状，做了详细的4诊。我发现他的症状其实非常的典型。第一，他的痰是他最痛苦的根源，他的描述是量非常大，都是白色的泡沫痰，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线索。第二，他的咳嗽和喘都是在夜间，特别是后半夜加重，而且遇到冷空气会诱发。第三，他非常怕冷，手脚总是冰凉的。第四，他的小便很轻很长，量也多。第五，我看了他的舌头，舌质是淡白的，舌苔是白滑的，上面像铺了一层水一样。所有的这些线索都清晰无比的指向了同一个病因病机。在中医经方的理论体系里，我们称之为寒饮停肺。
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他的身体里阳气太虚弱了，特别是脾肾的阳气不足，就没有力量去蒸化我们喝进去的水液，这些没有被正常运化的水液，就变成了阴寒的多余的废水，我们称之为饮。这些饮邪就像洪水一样，停聚在我们的胸中和肺里。饮为阴邪，遇寒则发，所以它一到夜晚，阳气更虚的时候，或者一遇到冷空气，这些寒饮就会开始作怪，上逆，导致他剧烈的咳嗽、喘息，咳出大量的泡沫痰。他的病根不在于气管，不在于过敏，而在于他身体内部有太多的寒和水了。之前所有的治疗都没有抓住这个根本，有的只是在表面上扩张气管，有的虽然在补，但没有把他体内的寒湿驱逐出去，补进去的东西反而会加重湿气，所以效果都不好。找到了病根，那治疗思路就很明确了，就是要温肺化饮，解表散寒。我当时给他选用的是我们经方中专门用来治疗这种寒饮咳喘的千古名方小青龙汤。小青龙汤这个名字听起来就非常霸气，像一条青色的龙，能够腾云驾雾，把我们身体里的云雾、水气给冲散。这个方子里的配伍可以说是精妙绝伦，它里面有麻黄和桂枝，这两味药像两个开路的先锋，能开发我们的毛孔，把身体表层的寒邪给发散出去。它有钱、姜和细辛，这两味大辛大热的药，像两个威力巨大的暖气片，能深入到我们身体的内部，去温暖我们的肺和肾，把那些阴寒的饮邪给它烤前蒸化掉。它有半夏来降逆化痰，有五味子，它的味道是酸的，能收敛我们耗散的肺气，防止咳喘的太厉害，把肺气给伤了。最后再用甘草和白芍来调和诸药，缓急止痛。整个方子有开有合，有散有收，有温有降，就像一支训练有素的特种部队，目标明确，分工合作，直捣黄龙，就是要去解决他肺里面的寒和水。我把这个方子给他开了4剂，并嘱咐他服药期间一定要忌口，所有生冷、寒凉、甜腻的东西一概不能碰。结果他只喝了2剂药，就迫不及待的给我发来讯息。他说：陈医师，太神奇了，我昨天晚上竟然能够平躺着睡觉了，虽然后半夜还是咳了几下，但完全没有喘，痰也少了很多。等他4剂药全部喝完，再来复诊的时候，简直是判若两人。他面色红润，说话中气十足，脸上挂着2年来从未有过的轻松笑容。他告诉我，这几天他几乎已经不怎么咳了，晚上可以一觉睡到天亮，那种胸口像压着一块冰的感觉也彻底消失了。2年的顽固咳喘，仅仅4剂药就收到了如此显著的效果，这就是我们中医经方的魅力，这就是辨证论治的力量。它的核心不在于用了多么名贵的药材，而在于那精准无比的诊断。只要你看对了病机，找到了真正的敌人，然后用对了那把能够打开病锁的传承了1000年的钥匙，很多看似复杂的疾病其实都可以迎刃而解。现在让我们来好好的回顾和总结一下。今天我们一起学习了如何通过观察痰的颜色和质地，来简单有效的分辨我们最常见的寒咳和热咳。我们知道了咳白色清晰泡沫痰的寒咳要用生姜来温肺散寒，而咳黄色粘稠浓痰的热咳则要用雪梨来清热润肺。我们也了解了陈皮的妙用，它最擅长处理因为湿气太重而导致的多痰咳嗽。最重要的是，通过一个真实的案例，我们见证了中医经方的神奇力量，深刻的理解了辨证论治才是中医的灵魂和精髓。那位被咳喘折磨了2年的女士，她的痊愈靠的不是砸掉咳嗽这个报警器，而是我们准确的找到了她体内寒饮停肺这个真正的火源，并用小青龙汤这支强大的灭火队把它彻底扑灭了。所以，我亲爱的朋友们，下一次当您或者您的家人在开始咳嗽的时候，请不要再盲目的随意的去喝姜茶或者梨水了，请静下心来，做一次自己身体的侦探，仔细的观察一下痰的样子，
感受一下身体的冷热，学会简单的辩证，您就掌握了开启健康之门的第一把药微池。对于那些长期的、反复发作的、复杂的咳嗽，也请不要灰心，更不要放弃，去寻找一位真正懂得辩证、懂得运用经方的中医师，也许那个困扰您许久的难题就会迎来柳暗花明的转机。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对您有实实在在的帮助，也请您不要吝啬，将这支影片分享给您身边那些可能正在被咳嗽困扰的朋友，您的一次分享可能就会帮助他们少走很多弯路。关于咳嗽的辨别和调理，您还有什么自己的经验或者疑问吗？非常欢迎您在下方的留言区写下您的想法，让我们一起探讨，共同进步。我是陈医师，感恩您的陪伴，我们下一次再见。